好，有一只小猴子在井边玩，它往井里一看，里面有个月亮。小猴子叫起来：“糟了，糟了！月亮掉到井里了。”掉到井里了。嗯，好，大猴子听见了，跑过来一看，糟了糟了，月亮掉到井里了。老猴子听见了，跑过来一看，也跟着叫起来，糟了糟了，月亮掉到井里了。附近的猴子听见了，都跑过来看，大家一起叫起来：“糟了糟了，糟了，月亮掉到井里了！掉到井里了！咱们快把它捞上来！”猴子们爬上了井边的大树，老猴子倒挂在大树上，拉住大猴子的脚，大猴子也倒挂着拉住另一只猴子的脚，猴子就这样一只一只一直挂到井里，小猴子在最下面。小猴子伸手去捞月亮，刚碰到水，月亮就不见了。老猴子一抬头，看见月亮还挂在天上，他喘着气说：“不用捞了，不用捞了，月亮还在天上，好好的呢。”小猴子说：“小猴子啊，快点给我起来！”小猴子说什么？咱们可真是一群大傻瓜呀！咱们可真是一群大傻瓜呀！也许是你傻瓜了。好，好。